哦，留言国义后，你看，古其后上河图，古其后国旗啊，国义后旧名古其后，古是古山，岐是岐山，古山是指活山，活山如古，岐山是指尖山，岐山是指尖山。岐山是指尖山啊，在活山尖山的后面的古岐后古，活山如古，岐山如尖山如岐，古岐后在活山尖山之后，国义后国旗啊，国旗啊，国旗啊。